把潮州的影像和故事，传递给世界观众，其实对我来说意义很大。就是它不仅是我对家乡的一种致敬，其实能把潮州文化或者说中国文化传递给观众，让观众去理解它或者说认识到它，这是一件特别棒的事情。通过我们这部短片《恰在前天》，可以让来自全世界各地的观众，因为戛纳聚集了各种各样的人，不同文化背景人，他们去看到，一个他们从来没有了解过的乡村，或者说没有了解过的一个中国的侧面，那这样的话可以，让文化的加深他们或者不同的文化之间的交流和理解。下载 N 视频 APP，N 种方式打开世界。